感风格和甜美的歌声坐拥了大批粉丝的陈提莫。欢迎我们的提莫，欢迎。国内著名。作为我红领带，三杯血，血泪流光，心已经甜蜜，爱过天。心随风如潮，成熟一方来，回首照三生相见最美好，愿风景回首明月满天带舞蹈，然后呢有一些剧情，虽然然后临场发挥特别的好，虽然那个东西掉了，但是丝毫没有受影响，然后就扯掉它继续唱，然后就特别的棒，然后呢然后跳舞也跳得很好，然后就感觉就是整个混合起来就感觉一整场演出不是演出，一整首歌的演绎特别的好看，特别的好听啊！谢谢，谢谢你们。原来是人民币玩家，然后呢，我觉得那这一点是不是应该加一分？然后在各方面呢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然后就是中间那段呢，其实也算是特点吧，就是拿出手机拍照，就感觉像在现场演唱会一样，就是很随性嘛，随心随性。然后还有就是唱功也很好，然后就是造型方面呢，我觉得可能随意了一些，如果造型方面再加强一下呢，就更好了。我能说几句话？可以啊。因为刚刚我上直播间一直是看着直播间的，有30万人，很多蘑菇一直在鼓励我，真的，我非常感谢。然后我有个小小的要求，行不行？能不能等会儿等比赛完了，能下去能够补个演出呢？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啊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觉得你唱功特别好，然后声音特别的通透，特别的稳，然后也不怯场，然后就是感觉一开口就是那种大将风范，然后就是唯我独尊的感觉。虽然就最后呢有一点小小的瑕疵，但是没有影响到整首歌。然后呢，所以我觉得，听到现在我觉得你是就是实力最强的一位的。那个高音写的我，谢谢，很棒，越来越好了。接下来是我们的提莫老师。我只能就作为一个观众的角度，然后来点评，因为就是确实就没有什么缺点可以指出来的嘛。然后我写的是音色特别的亮，然后又不怯场，一看就是很专业的那种。然后看出呢这首歌，对这首歌也很用心，然后就练过很多次的感觉。然后呢还有就是人长得也特别漂亮，所以就我在想到底有什么缺点啊，所以就不能让你太骄傲，所以就是也不给满分嘛，就一点点。但是呢就是我刚刚不是才说上一个选手是我觉得唱歌最好的吗？但是遇到了你，我就觉得哎好像你更好一些。是，就是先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是吗？请提莫老师。你一出来我就觉得你的造型很用心嘛，然后就造型满分，然后就感觉你是从天涯明月刀里面整出来的仙女一样。然后到了第二段开始就有点紧张了，然后就没有最开始发挥的那么好。然后呢不过整体的效果和唱功就还是很好的。然后继续加油哦。有请老杨老师。接下来是我们提莫老师。我觉得就是很稳，然后整体唱功没有毛病，但是如果在造型方面再用点心的话就更完美了。谢谢提莫老师。你把我想说的都说了，我觉得说得很对，然后就很完美吧。然后也是像是从那个就是古风里走出来的女子，然后呢就没有什么缺点，然后整首歌演绎的淋漓尽致。好，谢谢提莫老师。我觉得你走出来就是像女王一样的感觉，就是感觉一下把我镇住了。然后呢唱歌然后唱的也非常的好，然后特别的稳，然后也不怯场嘛。然后就是虽然有一点点的小瑕疵呢，但是没有影响到整首歌的发挥，而且还是原创，所以说非常的难得，也非常的好听。谢谢提莫老师。我觉得造型很用心，然后就是有点紧张，就不是很自信嘛，我感觉。
然后我觉得你要相信自己很棒，唱功也没有什么毛病，然后呢其他的都很好，就是紧张可能导致你就是唱歌的时候就是有一些小小的瑕疵，所以呢以后就争取克服一下这些小紧张就好了。对，就是我其实这是我第一次登台，然后这么特别紧张，但是谢谢，那已经很棒了，真的加油啊，继续加油。我是觉得就是能够有勇气唱下去然后就已经很好了，因为确实前面跑调了嘛，但是你还一直就是坚持着唱完这首歌，然后后面的扭转过来了，就是把那个音准又翻回来了，也觉得哎还不错，这也说不定就是以后是你的风格嘛。然后还有就是虽然就是穿衣服没有那么正式，然后就造型的话呢可能就分低一点嘛，然后但是这很独特呀，跟其他人都不一样，这也是一种特色嘛，这也是一种个性。咋姐暴击哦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大毛病，但是就是其实没有毛病的也是一种毛病，因为就太平淡了，就感觉整首歌就是也不是说一个调调，但是就整首歌起伏没有那么的明显，然后呢你的声音非常的有非常浑厚有磁性，然后呢我挺喜欢的，但是就是作为第一个出场嘛，难免都会有点吃亏，这个是你们就是抽签这个顺序。对对，我很幸运，很幸运，对，第一嘛。对，然后但是呢我觉得你没有怯场，所以呢我觉得还不错。谢谢。这首歌一听就很难，然后呢我觉得你能唱下来已经很不容易了，然后呢我觉得你的造型很用心，就专门穿了一身白色的裙子嘛，搭配这个古风的歌曲，然后呢很符合这首歌，然后所以造型加分了，然后你长得也特别古风古典美，是那种古典美女，所以就是还蛮搭的，你是很挺适合唱古风这种歌曲，然后很漂亮。莫老师，有请北边老师。司机是也是一开场就听到有些紧张，然后台风的话我觉得你的声音特别适合唱古风的歌曲，然后就是就整体还可以吧，就这样。可以听出来啊，就是可能刚上场然后有一些紧张，就声音稍微可能跟以往的声音不太一样。接下来是我们听风老师。本来刚开始我觉得挺好的，然后就是出一点小错也没有关系，然后呢我觉得到了后面的话就出错一次可以，第二次可以，但再怎么事不过三番，这一整首都忘词，这个吧太尴尬了，出错一次以上我就忘了，我就忘了，心态不行。心态反正我就觉得，不过就算忘词嘛，你也就假装记得词，你就编词，然后把它编过去。我之前练的时候，一直也是编出来的词儿，原唱我真没记住，我编都编不上。编都编不出来呀、啊，那没办法了，就反正。我觉得你的造型一开始也是加分的，然后就唱功本来也是很高，然后慢慢的就减低这样。这个也是没有办法嘛，一直忘词是吧？对，这个也扣点分，没有办法，实事求是。其实这个给我扣零分我都不介意，要我评委我也给我扣零。不，我还是没有那么绝情啊。啊，好，够了。好，老杨老师，有请提莫老师。我是觉得，就台风很好嘛，然后就是一出来就摆了很多造型，然后就感觉，哇，一定唱得特别好。然后就是造型就是台风特别好的情况下，然后结果第一句就忘词了，这个我就觉得哎就落差还是有一点小落差，然后呢就第一句忘词还好，然后后面呢就整体唱的还不错，然后虽然就是词也是忘了，但是你都是把自己填起来了嘛，然后还有就是我就觉得你的腿好细啊，就很羡慕，一直在注意你的腿。然后就是你的整体呢都很好了，就感觉很有明星范儿，很棒。小屋远方，荒草覆没的古井枯残，雨伞一缕过往，是洗尽了的陌生心酸，
我们珍惜听前落和整个回放，冷漠居住着情绪流淌。让我那首没有刚刚那一首有状态，但是演绎的还是挺好的。然后就是我是感觉你是就这个首就有点高冷范儿那种，就刚刚那首就觉得仙女一样飘出来了，这时候就感觉是有点有那个眼神游离，还有就是不在状态嘛，就感觉有点高冷。对，这时候的感觉尤其好用。然后呢整体就是很轻松，然后很放松在台上，然后也不怯场嘛，然后感觉像在自己的演唱会一样，然后挺好的。好的，接下来是我们提莫老师。我觉得你入戏超快的，然后一开口我就听醉了，就是那种很悠扬的感觉，然后感情各方面都特别的投入，特别的到位，然后中间呢还加了一段对白，然后就感觉很用心，然后呢对这首歌然后也很用心的在唱，所以呢我觉得很棒。谢谢秦文老师。好的，接下来有请。觉得这首歌唱的比上一首歌好呀，因为就是整体感觉很完整，然后节奏起伏也很强，然后音准也很准，音色超级美，歌曲代入感也很强，就是完美演绎了这首歌。谢谢同学，评价非常的高。最后一位我谈的非常下面，楼下你等一下，楼下你等一下，然后最后一位是楼下等一下。这边要请观众朋友们有序离场，有序离场。